花莲林管处野望影展森林大戏院8月开跑之后，瑞穗生态教育馆也配合馆内云豹黑熊展，选择了棕熊生态影片播放，上下午2个梯次，吸引了超过50多位游客携家带眷来观看，设备新颖，游客入座享受一致肯定。游客携家带眷入座观赏第7届野望国际自然影展授权播放的美国棕熊的一生，台下大人小孩看得入神。最喜欢哪一种动物？这个。这是什么？这个熊。花莲林管处为了推动自然生态保育以及环境教育，今年再度取得了号称绿色奥斯卡的第7届野望国际自然影展 Wild Screams Festival 影片授权，在林管处管辖的平地森林园区首播获得一致好评。而在瑞穗生态教育馆，今天则是选择了棕熊生态影片来播放，也获得民众的热烈回响。就是他有放棕熊的影片啊，棕熊的生活作息跟台湾黑熊有落差，这样。他喜欢来这边吗？喜欢，很多生态可以看一下。瑞穗生态教育馆推动林管处野望影展森林大戏院活动，在众多影片当中，特别配合馆内云豹黑熊特展，选择播放美国棕熊生态影片，希望让大家了解各地熊族群的生态与习性。就是可能想说搭配我们馆内的那个熊豹特展，目前已经到最后阶段，即将要有新的展览开始了，所以希望说在最后大家来看这个黑熊的展览的这个期间，顺便可以看看国外不一样的熊他们的生活方式，这样子跟台湾黑熊的不同这样。而今天上下午2场次的影展，总共吸引了50多位的游客民众入座观看。除了瑞穗生态教育馆，花莲林管处表示，也将陆续在林田山林业文化园区、池南自然教育中心以及富源森林游乐区、光复平森园区公开播映，也欢迎大家一起来入座观赏。记者石玉兰瑞穗报道。